位观众朋友，周末好，欢迎收看收听自由亚洲电台的中国热评节目，我是王云。我愿意参加初选。台湾首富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近日宣布将参选2020年的台湾总统大选，并称已经得到台湾神奇妈祖的祝福。这一消息一时激起千层浪，各种评论和猜测纷纷出炉。郭台铭参选会给台湾大选带来什么样的变数？郭台铭的企业扎根大陆，他当总统会不会构成利益冲突？更进一步说，这会不会给中国政府介入台湾政治以机会呢？这样一些问题舆论都很感兴趣。据媒体报道，美国政府在过去一年中取消或者复议了中国30名社科学者的赴美签证，这是美国联邦调查局发起的反间谍行动的结果。因为美国政府认为很多来自中国的访问学者是中国政府收集情报的渠道，但是也有评论认为美国政府的这一行动是基于国际关系当中的对等原则。那么这种做法对美中之间的学术交流乃至两国关系会不会造成影响？就这些话题，我们今天请来了3位时政分析人士。一位是明镜新闻驻华盛顿特派员刘平先生，一位是时政节目周周侃主持人沈度，还有一位是身在台湾的时政评论人士侯立帆先生。他们2位是通过 Skype 和我们连线。与以往一样，我们的节目将在自由亚洲电台的网站以及 Facebook、 Twitter、 YouTube 等社交媒体上播出，欢迎各位发表您的意见。好，那么第一个话题关于郭台铭，我想请问一下刘平先生，那么当你第一次听到郭台铭要参选这个消息的时候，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我首先想到的是股票走势行情，倒不是说他这个股票怎么样，而是说他这个有关于郭台铭要选会能不能选总统或者鼓励他选总统的消息啊，就跟这个股市的这涨涨幅起起伏伏一样，在过去2-3年呢，经常的有人或者不时的有人提出来希望他参选总统，有的时候声音大一点，有时候声音小一点，就跟这个股市的走势一样。当然现在一下就到了顶点，这是我的感觉。那么这个说他之所以会有这样的这个影响力，就是因为大家觉得一个成功的企业家，那么在美国也投资，在大陆也投资，这样的一个希望能够做到所谓美中等距的这样一个企业家，很多人对他是寄予厚望的。而且呢，大家也知道台湾的这个根基啊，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有关于经济。那么如果呢，他在经济上能够以他的经商的这种才能啊，带给台湾新的契机的话，这应该会很受到台湾的欢迎的，尤其是国民党当然很希望是他了。我想现在大家对他的兴趣点都在这些主要的方面，但是其实际上讲的郭台铭虽然是一个很有名的人，但我们并不清楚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想请问一下台湾的侯立帆先生，那么在您的印象当中，这郭台铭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在台湾的形象是什么样的？他就是一个很强势的人。如果他从事政治的话，我认为他可能就是一个所谓的强人政治这样子，因为他过去对他诽谤他的人一定是提出诉讼，而且是告到底。在股东会开会的时候，他也对那些闹场的小股东一定是把他们全体赶出去。所以有人为他这种形象所着迷，认为经营一家公司就是要有这种魄力跟执行力，那公司才会有良好的绩效。可是也有人认为郭台铭经营的富士康其实就是一个所谓的血汗工厂，自己赚很多钱却对员工很苛刻。那之前富士康在大陆的连续跳楼事件呢，也曾引起广泛的关注。那持平而论，对他正面肯定的声音，我想还是在台湾是比较多的。他的正面的评价主要是一些什么？就是他经营这个企业，因为他毕竟他的学在台湾这个华人社会是很讲究学历的，可是他的学历其实只有中国海专，并不是所谓传统的硕士、博士，我们所谓或者是蓝营这种所谓高知识分子。可是他今天能够把一个企业经营到这么大，为这个最有名的 iPhone 来代工的话，很多人是对他是有觉得他有他自己经营企业的一套这个做事的方式这样。那么这次参选，就像你刚才说的，他是一个强势的人啊，有媒体把他的一句话挖出来了，就是说他说过民主不能当饭吃。那我想请问一下沈都先生，你觉得郭台铭参选，你觉得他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候选人？我因为这个对台湾没有一手的感觉啊，但是我看了很多分析资料，如刚才那位先生所说，郭台铭在台湾被人称为企业界的成吉思汗，说鸿海集团所到之处白骨累累，可以看出他的性格非常的强势。
我认为他说出民主不能当饭吃呢，这句话确实刺激了很大一部分人，似乎跟传统的专制社会或者跟中共的说法一模一样。我觉得他说出这样的话也是在情理之中，因为第一，他是1950年出生，我们知道二战以后世界秩序才有了第三波民主化浪潮，很多的老年人其实是有这种家长制封建专制的思维。第二，他成长于这个国民党执政期间，那时候台湾还没有开放民主啊。第三，他是一个企业家，而企业家天然他就跟专制有关系，或者他比较崇尚强势，即使川普也不能例外。第四，他是在太阳花期间说出这样的话，我觉得，符合他当时的这个情况吧，我觉得可以理解。那我们现在讲郭台铭是什么样的人，但是其实最重要的问题是他这次参选到底是什么目的？他真的是对政治感兴趣吗，刘平先生？好的，你要看这个郭台铭啊，长久以来啊，他刚才讲的这个民主不能当饭吃，或者是他曾经讲过说这个总统是最不值得坐的这个位置哈，那你要觉得做总统太辛苦了，好像是这个万方都盯着你看啊，你就要这个格外的这个觉得没有办法发挥，因为你做企业跟做总统，你这个在制衡上是很大的出入的，所以你要看他过去的讲话，那你就可以理解到说他呢这个是一个。两位当时刚才都提到是一个很强势的作为，那么强势的人呢，他恐怕就不以现有的为满足，我不但是一个企业要成功，我也就希望整个的企业经营的背景啊能够是符合国家的发展，所以呢干脆挽起袖子来，那进一步就扩大我的这个版图规模嘛。川普总统啊，就是他也是从企业作为总统嘛。孙中山先生当时是觉得这个上医要医国了，虽然是医生，我不只是要救一个人，我要救亿万同胞啊！所以呢，这个强势就形成了他这种魄力，这个魄力就产生了他的格局，所以他要选总统啊，是有应该有这样的背景的。那么这次他参选总统的话，实际上不仅是在岛内引起了很大的反响，在中国大陆也有很多人非常关注这个事情。现在呢，就说有一个评论或者说一个传闻说郭台铭参选是中共的战略部署。我想请问一下郝先生，您对这种说法的评论是什么？我觉得不太可能，因为其实仔细比较郭台铭跟中天中视集团的蔡衍明先生，我们可以发现，一个是很典型，蔡先生就是很典型的红顶商人，而其实郭台铭他是跟这些大陆的红顶财商不同，他是非常热爱中华民国的，他的企业办活动在开始之前都是要唱国歌，那大陆是不会认同这种行为的。我们看到昨天播出郭台铭的新闻呢，郭台铭的帽子上面有一个中华民国的国旗。也被打了嘛，被央视打了马赛克，这个所以郭台铭捍卫中华民国行为跟立场，其实相较于独派是更让北京觉得头痛的，因为台独北京会公开去反对谴责，可是民主自由中国大陆就不好公开的去这样反对，只说出他不搞西方那一套，所以我觉得说这个北京受益郭台铭来选这个，我觉得可能性不是很大这样。但是不管怎么样，郭台铭他是在大陆的根基很深，就是他在大陆的很多地方都开了厂矿，他的富士康是全国都很有名的，所以呢，实际上这里还是存在一个问题，就是利益冲突的问题。我想请问一下沈舵先生，你觉得他当选，如果是当选了美国总统，如果他当选了台湾的总统，那利益上会不会有直接的冲突？首先根据台湾的选举法，台湾参选或者当选总统以后，什么财产需要有信托，这个据说郭台铭在一年之前就开始着手准备，有些企业的经营权交给别人，他这个已经做好了准备。我想说刚才那个就是北京是不是受益或者统战，我想这个统战的界限是很模糊的，可能暗中鼓励或者一两个中间人去说服他，再加上跟他一拍即合，我想是有的。因为基于刚才他对民主和专制的这个看法，以及他在大陆的利益，大陆我觉得比至少是比蔡英文，甚至比韩国瑜更加欢迎郭台铭这样的人能当上台湾总统。因为根据最近被赶出台湾的李毅教授啊，他这个也是现在引起这个舆论热潮，他曾经就坚称，他曾经坚称。那个2020年是一个关键节点，五统在什么时候？就是在蔡英文当选的那一秒，蔡英文连任的那一秒。所以这次无论是韩国瑜还是
郭台铭，可以看出大陆应该非常看重这次台湾总统选举。如果再来一个独派或者绿营的，那么台海的局势就很不稳定。所以我认为郭台铭和韩国瑜这次的可能是作为一个双保险，或者有个层次的递进。对，所以所以您的观点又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延伸了这方面的看法。但是呢，目前针对郭台铭参选呢，还有一种说法，我觉得也非常有趣啊。这种评论说，维持参选而没选上，对郭台铭最为有利啊因为这方面这样做呢，一方面让郭台铭对北京有所交代，另外一方面呢，对郭台铭也没有损失。我想请问一下刘平先生，你对这种看法的评论？其实这么讲，北京当局现在对郭台铭并不喜欢，或者说的更白一点吧，习近平对这个郭台铭一定会有意见。为什么呢？因为郭台铭在高峰的时候，他的企业94%的员工是在中国大陆所雇佣的，现在已经降到60%，也就是说，其实他在逐步的把他的企业这个转到其他的地方去。那么大家也知道，在这个中国大陆，那你就是这段时间跟这个某一个常委啊，或者跟某两少数的常委关系很好，并不能保证说将来换了天子的时候，或者说是这个政治局的这个改组之后，你继续可以保持这样稳定的关系，不尽然的。那么再有一个呢，就是整个中国大陆的经营的环境，那么郭台铭其实他是很了解，那么这个他去的时间很长，那么在那个地方的扎根很深，但是也正因为如此，所以呢，他对那里的情形的了解恐怕也是很深刻的。那么说到说这个他对于这个中国的认识，那就好像说他现在对美国的认识，那你如果对中国对美国都有一定程度的认识，那你会选择中国或者选择美国？当然你的企业的需求是一回事，但是你看郭台铭现在的整体的做法，与其说这个他会不会受制于中共，或者说中共现在对他讨厌到什么样的程度吧。你的观点倒是给我们提示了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方面。那么实际上现在郭台铭参选呢，大家都知道，他实际上是属于初选的阶段，就属于国民党内部的初选。所以我们也想就是说来分析一下他在国民党内部的这种处境了。我想请问一下侯先生，那现在他在党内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地位？我知道前不久国民党才授予他了资深党员，我觉得这个身份也挺有趣的。我想请问一下侯先生，您的分析是什么？这个党员的身份主要是感谢他在国民党最艰困的时候以他母亲的名义捐款给国民党，但是资深党员本身并不能直接，就是以现行国民党的规定不能直接来参与总统的初选，所以恐怕这还有赖中常委跟其他人来替他修党章来做解套这样。好，那么既然他是国民党内部的初选，那么就涉及到他和初选当中的对手。那现在我们知道，就是有台湾立法院前院长王金平，还有就是在2016年大选当中败给蔡英文的朱立伦。那我想请侯先生来比较一下这三个人，你觉得哪一个的那个可能性更大一些？现在目前民调看起来是郭台铭的这个出现的几率是比较高，如果他有办法顺利参加初选的话。但其实王金平的话是机会是不大了，因为目前看我看遍的各种民调，他连绿营都赢不了。那朱立伦是在就是柯文哲不选的情况下对上绿营一对一的时候，他的赢面还是有的。那郭台铭是能够就是在柯文哲也参选绿营也参选的情况之下能够同时赢过两个，所以我认为郭台铭目前的赢面是比较大的。但其实朱立伦也并没有说输的太多，因为国民党中央其实之前一直在捧韩国瑜，那有些人也希望搭韩国瑜的这个便车来选这个台湾的立法委员，所以想把韩国瑜拱出来。那现在郭台铭可能也有同样类似的情况，所以其实只要初选回到一个公平的基础，让大家有一个发挥的空间，其实朱立伦还是有他的空间，但是王金平的这个空间可能就不是很大了，因为他这个太阳花学运跟马英九闹翻嘛，其实国民党里面很多人是不支持他的。好，刘平先生呢，你刚刚从台湾回来，我想请您就目前的这个形势来比较一下这三个国民党的初选人。是我这个赞成侯先生所说的，就是这里边的王金平他
这个的应该最后就是一个比较陪绑的关系。那么这个朱立伦呢，他原先就已经讲了，就是他就大概的意思就是他愿意支持韩国瑜。那当然现在那个时候是没有郭台铭的因素，现在有郭台铭的因素的话，然后他投入党内初选，这个民主政治可贵之一啊，就在于他的这个程序嘛。那么就大家来参加初选，那初选里边谁出现了，然后最后大家都来支持他，所以这里面现在看起来的话，这郭台铭的声势是最旺的。当然现在还有一些变数，这个变数，这个所谓的变数不是并不会真正的会影响他的参选，但是会构成的这个若干的障碍，也许是短时间的，比方说这个党章里面究竟怎么规定的，这我不是国民党员，不是很清楚。但是像刚才侯先生说的，这个是不是要经过修党章或什么的？那么再有一个呢，就是说刚才我们您这个王允先生提到的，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中国因素。那么这我想到一个电影啊，那个《空军一号》，当这个恐怖分子劫持了总统的女儿的时候，那么这个总统，美国总统恐怕也必须要低头。那么这个中国会，我们倒不是说中国是一个恐怖主义国家，而是说这个这么大的利益也在那个地方的时候，那你怎么样跟选民呢有一个清楚的解释啊？这也是他在这个从开始党内初选就会绵延不断，甚至可能会发酵的议题，他必须清楚的面对。好，那郭台铭呢，实际上他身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点，就是现在媒体大家都关注到，就是他人脉非常的广啊，不管是中国的习近平还是美国的特朗普，好像都可以，他是触手可及的这样一个层级的人物啊。那么很多人认为呢，这是一个好事情，但是呢，我觉得这个实际上它是可以讨论一下的，它到底是一个好事呢，还是一个坏事？我想请问一下沈都先生，您的分析。我认为郭台铭参选肯定和川普当选有一定关系。据说在川普当选以后，郭台铭又表露出要参选的。似乎现在全世界认为反传统或者说保守主义兴起是一个潮流。在这种情况下，即使是东亚国家，原来被认为不适合参选的企业家，现在可能也被人所接纳。所以他趁这个东风，也可以给他造势。但是台湾和中国大陆的关系，以及东亚这种文化，以及国民党的这个统治的历史，跟美国还不完全一样，所以造成人们更多的忧虑。但是现在郭台铭的民调，我看了最新的民调，好像他是除了韩国瑜以外最高的，而韩国瑜据说不参加初选，只采用征召，所以如果郭台铭从现在的声势来看，还是很有希望的。郭台铭这个话题实际上有很多可以谈的，我还想谈一个小话题，我想请刘平先生来说一说，就是因为他那个就是宣称是得到了妈祖的托梦，我想非常有趣，他为什么会在这种场合下强调这一点？这跟台湾的这种文化的社会是什么样的关系？好的，这个因为这个妈祖其实是这个福建人的，这个在这个在因为台湾当初也是这个渔民的这个数字很高啊，那然后这个出海捕鱼啊，就是希望得到妈祖的庇佑，在台湾这个风气是非常盛的，像这个前几年呢，台湾推动要这个入联公投哈，在内部公投，然后到美国来到纽约去诉求，那么当时这个很多人到美国到这个纽约的联合国总部附近呢，然后集会游行，那其中就还把妈祖婆啊从这个台湾呢请上飞机啊，然后这个带到美国来，所以当时不是有这么一个笑话吗？他说这个飞机要准备，他就听到这个柜台广播说这个林默娘女士赶快登机，林默娘女士请登机啊。那林默娘是谁呢？就是这个妈祖的这个本名了哈。那么这一次呢是这个郭台铭说的是得到那个妈祖托梦啊，然后呢，现在这个最新的笑话之一啊，表示待会儿还讲之二哈、啊，之一就是说，是有一个人讲说，这个妈祖啊，并没有给我直接托梦，但是呢，我这个做了几个很奇怪的梦，醒过来之后呢，就是这个脖子很酸哈、啊，然后呢，膝盖啊，就这个关节地方有点肿，然后呢，全身就有点这个疼啊，哎，这怎么回事呢？啊，原来就是酸肿。疼痛嘛哈，就酸中痛，就是这个闽南语的选总统啊，就得到这样的一个启示啊，就是这个现在最新的笑话之一。另外一个笑话不是很好笑了哈，因为就是
就是别人就发生地震啊，就别人就很多可能别人会遭到不幸或者不便，但是这个最新传出来的说这个为什么台湾会有地震你知道吗？因为大家都打电话给妈祖，然后这个希望妈祖给我托梦指示我这个前程啊，指示我这个到底走哪一条路哈、啊、所以都打电话给妈祖，妈祖烦啊，对不对？这么多电话，家里面的铃声响吵死人了，所以啊妈祖就把电话改为震动模式，这么多人打电话都去震动，结果台湾就发生了地震啊，这都是这个从啊郭台铭参选得妈祖之托梦啊引发的故事。所以看来郭台铭他刻意的提到妈祖托梦这样一句话，他是某种程度上他是就是依托于社会的某种文化心理去取得认同，可以这样说吗？是，就好像这个过年的时候，政治人物就要去抽签嘛，到庙里面去拜，拜完的抽签，还而且要抽这个国运签，仿佛这个国运签就代表着国家未来一年的走势。那么这个如所以还常常有人去解释，如果这个庙抽出这个签，另外一个庙抽出另外一个签，两者冲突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来加以解读？这个台湾也是有这个学问的。好了，我们先把郭台铭这个话题放一放，我们还有第二个话题，就是关于美国限制中国社科学者签证的这个话题。那么这个话题来讲呢，刚才我们前面已经提到，就是有不同的分析，有人认为呢这是一个反间谍的结果，那另外也有人认为呢，这样一种做法呢，它是基于国际关系当中的对等原则。那讲，我想请教一下侯先生，那你觉得哪一个依据是更可能的依据？我觉得这两个方面都有一些因素掺杂在里面，因为这些来美国的学者，其实他们不见得真正能够接触到所谓美国的什么特别的机密，但是美国要避免这些人呢，去利用美国民主自由的体制，以及对各种基本人权的保障，来积极的输出中共的价值观，以免对美国的学术界产生一些干扰。因为像一些美国的学者，可能为了研究中国大陆，跟这些学者接触，来进而替中共讲话，进而影响到美国公众对中共的这个印象。好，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讲呢，其实我们注意到他这个政策呢，主要是针对社科学者。那我想请问一下沈都轩，我想请问一下沈都先生，那么从反间谍的这个角度来讲，你觉得社科学者会比理工科的学者更具有威胁吗？我看了报道，据说移民署和 FBI 在询问那位叫朱峰的学者时说，你是不是和大陆外交部或者是军事部门有联系，那么他否认。但是我觉得美国调查当局能问出这样的话，肯定是已经有一定的线索，所以我认为一个比较过硬的理由是这些社科学者是只是充当情报搜集工具，或者就跟中国当局的情报系统有关系。那至于说他利用美国的自由民主输出中共的价值观，因为这种价值观的区别就在于自由民主或者言论自由价值观本身就是开放多元包容的，这是他的立身之本。那么他接受别的价值观的冲击，做出反应，自我调整，这也是他的本质属性之一。所以以这个理由呢，就不是那么太有说服力。不然的话，你说我是讲究言论自由，那么你在我这里不可以说话，就会被这个对手抓住把柄啊。虽然说你不可以宣传反自由的东西，但是这个界限很难界定。另外我觉得对等原则也是一个考虑因素。中国大陆禁止很多美国学者去了解中国，但是这种反击会导致中国大陆更加的封锁。比如最近《环球时报》就说中国要开展报复，他对自己的这种封锁他只字不提，他就说美国你限制我，我也要更加限制你，那么会进入一个双方逐渐隔离的一个紧张螺旋升级的状态。好，刘平先生呢，您是华盛顿这个地区的资深记者，就很多年当中也接触到很多来美的中国学者啊，当然你也认识很多美国的著名的中国问题的专家。那我想请你从你的感觉来讲，现在美国或者说华盛顿，它对于这种学者之间的限制是不是就是在历史上是最高峰时期？
对，就是说几十年以来啊，很少到现在这个情况。我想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美国现在啊，姑且不说是反中嘛，至少是防中嘛。因为呢，这些人他在美国的这些作为，以及他来到美国之后，他回去啊，给中国那边所做的这个，不管是简报，或者是他在中国给当局做的简报，或者是在中国的这个社会中间呢，或者是他的这个在他的这个研究的领域中间所发表的观点呢，是不是真的能够反映美国的这个现实？说得更白一点嘛，就是我今天美国其实欢迎你来，美国很欢迎人来的原因呢，是因为美国相信你在我这地方啊，在这地方读书最后研究，跟我这边交流，你慢慢就会了解我的真相，我的本质，我的本相，所以你基本上应该就是会比较认同的。可是后来美国发现呢，未必如此。那么有的人来到美国之后，他再回去就把美国的这个所谓的缺点就把它这个扩大化，然后把美国的优点呢就把它缩小化。所以呢，美国和这样的人交流的结果呢，反倒是说今天有一个人从美国回去了，把美国看得更透彻了，结果在中国或者是煽动民族主义，或者是煽动美中之间的这种不愉快，让美国觉得邀请你这样人来，或者让你这样人来，对于美中关系究竟有些什么好处呢？就是他的这个已经违反了美国原先所期望的目标，这是一个最大的困扰。那么现在美国对中国访问学者的这种限制有人认为呢，它体现了美国对中国已经全面泛安全化，也就是说任何事都可以和国家安全扯上关系。那我想请教一下侯立帆先生，您在美国有好几年的学习的这种经历，你在中国也曾经访问过，那我想请你从你的经历来讲，你觉得美国目前的这种趋势是不是有了这种泛安全化的这种趋势？我觉得是有的，因为美国可能就是我之前所提到的，美国不见得是在真正防范他们用什么非法的手段去接触什么样的机密，可是美国要避免这个中国大陆的，应该说中共的影响力在美国进行扩大。那特别是这个大陆学者，我认为这个批评大陆学者对美国这个什么泛安全化的批评是有道理，但是最没有资格去批评，去做这样批评的呢，也是这些大陆学者。因为除非他们在批评美国之前呢，先去批评中共。相较于美国呢，中共是安全的这个层面更广，涉及的政治、文化、经济、道德各个层面都在进行所谓的泛安全化。对美国今天是反制点是刚开始而已，我觉得是终其一样，还这个不能说是一个很强的泛安全化这样。那么这我们目前讲的就是说是目前我们在判断目前的趋势。还有人认为呢，就是美国对中国采取的这个强硬的态度，有可能以后会延续很多年啊，认为这种态势已经很难逆转了。我想请问一下沈都先生，您的判断是什么？对未来美国的对中国政策是否真的是很难逆转？现在正处于这样一个逆转的趋势嘛，很多原来的清华派啊，拥抱熊猫派，现在逐渐意识到似乎中国的成长路径跟他们设想不同，这个很多人提到过。有些人认为30年改革开放就能让中国的价值观向美国靠拢。从这意义上讲呢，中国现在也正在因为自己的经济成就而对自己的规则和走的路线更加充满信心，甚至觉得世界还有很多的规则需要改变，美国的主导的西方规则也不是尽善尽美，这是目前中国的想法。当然他还有现实的考虑和焦虑，比如说台湾问题也促使他是这么想。但是我想说的是呢，在这种担心或者转变之上呢，就是还有一层，就是这现在是美国第一次转变对中国的看法，对中国路线的看法。那么其实美国或者西方社会对中国社会确实还是存在着某一些的误解和盲区，他也不能完全套用对前苏联的是专制国家还是民主国家应该怎么转型这种思维本身，我认为还是有改进的余地。当然大的方向是自由民主法治，这个应该不会变。对。好，那么现在美国限制中国的学者，就有在美国的华裔学者有点担忧，就是说这种趋势会不会就是一直延烧到在美国的华裔学者身上。我想那个刘平先生，那么您在也是算华裔了，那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好的，我想的一个例子，就是在这个2001年，就是4月份嘛，中美撞击事件那个时候，有一位台湾的学者，他这个后来也做过政府非常高层的官员，他在这个白宫附近，然后呢就有一个人
问他、完全不认识，也是游客，问他说 Are you Chinese? 你是不是中国人？他说哎，马上想到现在是中美，当时这个美国的机缘还被中国控制哈，这个在那个还没有离开，他就这个非常智慧的回答，他说 I am Chinese, but I'm a good Chinese、哎、我不是坏的中国人，我不是那种要扣押你们的机缘的。为什么呢？当时啊，有人这个讲的一个观点，他说哈，如果美中之间发生战争的话，我们这种脸孔在美国都有麻烦了。你记得911恐怖攻击之后那几天呢，在美国的阿富汗的餐馆，离我们华府不是很远的，几个阿富汗餐馆都不停止营业了。阿富汗其实就是老百姓无辜啊，对不对？他在美国做生意，那更是这个跟恐怖主义搭不上边，他基本上应该是反对恐怖主义，但只因为恐怖主义是从阿富汗那个地方在集训的，所以阿富汗人在美国他就要格外小心。所以呢，当美国开始这个反中防中的时候，华裔确实是有感受到这样的威胁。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就美国基本上还是比较讲究法治的。像美国，你因为这种对这种歧视或者是偏见，或者你看你要对人家采取什么作为的话，哪怕人家到你这个门口举个牌子，那都可能是涉及到一种这个仇恨犯罪，美国是不许可的。那么你提到这个法治的这个界限呢，也很重要。其实大家都希望就所有这些事情都能够通过法治来得到制衡，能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约制。但是呢，实际上我们现在主要谈的是一个政策问题啊，这个当中呢，实际上牵扯到一个，我觉得是一个很微妙的一个平衡，就是一方面你要限制啊，就是说要确保国家安全能得到保证，但是另外一方面呢，又希望正常的文化交流能够得到延续。所以我下面想请两位先生，我们的 Skype 上的两位先生，分别用简短的时间来谈一下你们在这个平衡这个问题上的一个观点，就是你觉得美国如果要就正确的做，应该怎么样去保持这个政策的平衡？首先我想请一下侯先生。我觉得美国在这方面的话，应该就是要秉持一个就是依法行政的方式，而且再加上他的一个理性的判断。那虽然说大陆对这个全球是全面的渗透，但是我们也美国这方面也不应该一竿子打翻一条船。我觉得美国在指控这个别人对他的国家安全有所危害的时候，也必须拿出令人信服的证据来，因为这样才能凸显出他跟中共是不同，而中共在这方面是完全就是国家安全帽子一戴上来是这个也不需要附上任何证据。所以我觉得美国要做的更文明更加理性的话，必须要有更多的证据。这样，好，沈都先生。对，首先我非常同意这个侯先生的说法，得坚持法治，保持冷静，然后用更多的证据来出示给大陆人看，特别大陆普通民众，特别是不光要出示证据，还要对此加以说明，让大陆的民众普通人能够看得懂美国在做什么，能够看得懂中国人在做什么。其次就是美国应该更加的关注普通的在美华人或者是大陆人的真实的心声，这个他们应该想办法了解，而不仅仅是从中国的官员啊或者侨领啊或者传统的认知上去了解中国人的心理。对，好的，感谢三位嘉宾今天为我们提供的精彩的点评，我们也感谢观众和听众朋友，欢迎您继续通过自由亚洲电台的网站以及我们在脸书、推特和 YouTube 上建立的专门频道来观看自由亚洲电台的其他节目，予以转发点赞。好，中国热评节目在这里就结束了，我是王宇，我们下次节目再见。